Okay.哇，大家今天都在看比赛是不是？没关系，那我们今天就轻松一点吧。通常呢，我们就看葵花宝典今天出不出来，如果不出来的话，就明天出，因为。这怎么会这样子 ？OK， 好了，今天我们要教英文呢，在这边等打完我们再玩。OK， All right， 我们第一个字就叫做 heartbreaker。什么叫做 heartbreaker 呢？就是无情的人啦，知道吗 ？Heartbreaker 的意思就是 heart 是你的心脏 ，breaker break 就没有了吗？还记得 I'm broke 吗？所以 heartbreaker。就是伤你心的人 ，OK， 就是让你很伤心的人，他就是个 heartbreaker。The word dude was necessary there, so yeah, OK。所以第一个字就是 heartbreaker， 非常紧张，紧张，非常简单。对男生、女生呢，我告诉你，你碰到一个男生，你要知他的时候，你就跟他说 ，I hope you are not heart-。I hope you are not a heartbreaker. Okay. 请问要如何对放？请问要如何让对方回头？哦，让对方回头挽回了 heartbreaker 前女友。好，这个我下次会讲。我下次会讲。走，刚谈恋爱，谢谢哇 ，Storm， 谢谢你 ，Thank you Stone Wolf 2014 ，Thank you， 谢谢你。我来看一下我刚刚的那个 subscribe， 就是我有不小心跳过还是怎么样？星星，谢谢你，谢谢你的那个 subscribe， Storm Wolf 刚刚 subscribe， 谢谢 ，Thank you， OK， so 第二个叫做 got your back， I got your back， 当你的骂鸡的时候，有没有？你就跟你骂鸡讲。你最好的朋友，你好朋友就跟他讲说 ，Don't worry， 不用担心 ，I got your back， 就表示我挺你，有我在，放心。莫兰改 key 呼啊 ，I got your back， 就像我刚刚一个精锐，有没有？我往下路走，往下走，上 ，I got your back。OK， 我在，我会挺你，可以上，你就可以说 I got your back。哦 ，QQ 什么？你追随，谢谢你的追随。So I got your back 就是这个意思。我挺你，不用担心，很简单 ，Got your back， 有我在 ，Yes。然后呢，第三个叫做 Give me a ride， Give me a ride， 为什么我要教？是因为我觉得它非常非常的常用啊。我想把这调小一点点。Give me a ride 就是给我一个骑 ride 就是骑嘛，对不对？就是叫你说，你可以载我一程吗？可以载我一程吗？就叫 give me a ride， 载我一程，可以载我一程吗？你等一下可以顺便要去哪里的时候带我一下吗？有没有？鲶鱼刚刚那一只贪腾奇，什么大德斗贪腾奇有没有？他会把你吃掉 ，Come on give me a ride， 他的大绝就会从那边到那边 ，So 贪腾奇的 give me a ride， 载我一程，这样子的意思。给我骑也是可以，不是给我骑啦。哦，我可能有点肚子饿到有点失魂了我。然后再来就是这句话，我想你们可以记起来，因为我觉得它里面的单字很简单。OK， you are barking at the wrong tree, dude。那 dude 我们中间加一个逗点好了。Let's put a comma in here. OK。You're barking at the wrong tree, dude. 是什么意思？你在对 bark 就是叫的意思。你在对一个错的树乱叫。意思就是说呢，当有人请求你东西，叫有人请求你多东西，
或是跟你借钱，有没有？今天默默的 有一个人来跟你借钱，他说毛毛你可以借我50000块吗？我很急需要。那毛毛就说不好意思哦，我真的也很没有钱，所以 you are barking at the wrong tree， 你在拜托一个错的人，也就是爱不对人的意思啊。你敢知当你跟一个女朋友，你就跟她说我求求你回到我身边，我拜托你 OK I love you， 然后这女的就会跟她说跟你说 you're barking at the wrong tree dude。 那 dude 是什么意思？ dude 就像赵鑫的 dude， dude dude 就是人家会说 hey man， man 的意思就是 a，就是 hey 的意思，就是在叫你的意思，所以他就是一个就是让男生的意思 man 的意思，所以他一整句你就会变得很帅 OK you're barking at the wrong tree dude， 就这个意思啦。缘木求鱼的意思那是什么意思？50000块可以借你，不要这样子，我可以去当老师了吗？不要这样子，不要这样子，就是找错人的意思啊，你找错人了。哎、欸，对啦，哦，暗杀星你讲这就最对了吼，这边闹，没错没错。没错没错，拜错投诉的意思啊、也可以。OK， you're barking at the wrong tree, dude。再来一句，因为我想要教你们多一点用句子的类型，让你们可以讲长一点。再下一个东西叫做 I'm over the moon， I'm over the moon， 我在。Moon 是什么？月亮上面，在月亮上面干嘛？你是嫦娥吗？请问你是嫦娥吗？不是嘛，你不是嫦娥嘛？那是表示什么呢？嫦娥你就想，嫦娥就是妹子，嫦娥是不是妹子？妹子嘛，那你在月亮上面就表示看到妹子的很开心，就表示你已经昏头乱向，你已经非常的着迷，非常的兴奋。OK， I'm over the moon about 一个东西， I'm over the moon aboutLeague of Legends 英雄联盟 OK I'm over the moon about the game 这场游戏 OK I'm over the moon about 娘娘，谢谢大家 Thank you Thank you OK I'm over the moon about 娘娘 Nike Hello 哈哈哈哈 Yeah soI am over the moon about 什么东西，就是你已经非常非常的快乐的不得了，你已经非常非常的沉迷于什么东西了。 OK， 就像我刚刚精锐的赵信哦，我现在早上起来一照镜子，我想说哎呦喂啊，我怎么这么长得像赵信啊。So funny。好啦好啦，有选择权，有选择权 ，OK。Hello， 潘潘 ，OK。所以这就是这个意思。再来最后一个字，就是我等一下，如果我今天如果没有过1500左右，我就不开葵花宝典，因为很多人想要看现场，可是有比赛没有办法，所以我就会再看看。OK， 再来就是 You love her too much and you dived too deep。你爱她爱的太多 ，You love her too much。你爱她爱的太多 ，and 然后你 dive 大家都会嘛，对不对 ？dive 就是要入塔沙塔沙，你们会说 dive。那 dive 就是这个的动作 ，OK？ 跳水的动作也跳水也叫 dive， 塔沙也叫 dive， 就是有一种就是潜入的意思 ，OK？ 跳进去的意思 ，deep 你们也会 deep 就是深，一个深插入有多深就是 deep。你知道吗 ？So you love her too much and you dived too deep。你爱她爱太多了，所以你投入感情投入的太深了的意思。你深爱着她，而你陷入得太深。哎，怎么那么厉害啊？跟我解释的都不一样哎。我解释的好像那个中文很差的感觉，怎么会这样子？娘娘，你知道周子瑜吗？周子瑜是不是那个女生，就是在韩国那个？有没有？是不是？不是色情台哈 ？OK， 插入的太深就是这个意思。欸、不是插入的太深啦，进入的陷入的太深。插入的太深是好事啊，给你一个赞。
对，所以 you love her too much and you dive too deep。你太爱她，所以你陷入得太深。这个是不好的东西啊，因为你太爱他，这个也不能说好不好啦。我觉得，OK，我觉得不是好不好啦，它就是只是一个说法而已啊。就是你有时候跟人家说，就是说，哦，你爱太深，所以你陷入太深了，这样子，OK？阿斯波波，什么娘娘？你知道我吗？我当然知道你啊。Orospo, I have you beautiful. Thank you. OK, how do you say thank you? Right? 葵花，我今天可能不出了，因为人不够多，我就不出葵花宝典了。差不多葵花到1500到2000的时候，1500左右我才会出，要不然太多人没有听到。对，所以我就会看情况，看情况，等一下看怎么样。娘娘会唱歌吗？I got my ticket for the long way round. Two bottles of 哎，就那惨嘞，怎么唱去了？我听一下，马上就唱。哎，真累耶。让我听一下嘛，看那边是怎么唱去的。哎呦！为什么？为什么？为什么？这边有东西响？Where？这什么东西在响啊？I got my ticket for the long way round. Two bottles of whiskey for the way. And I sure will like some sweet company. And leaving tomorrow, what you say? When I'm gone, when I'm gone. You're gonna miss me when I'm gone. You're gonna miss me by my hair. You're gonna miss me everywhere. Oh, you're gonna miss me when I'm gone. 怎么今天怪怪的呢？真是奇怪。好，刚害我不知道按到什么去了啦，真是的，掉漆。好啦好啦，杀 K，对啊，都没有杀 K。可以可以，等下可以给我打咯。OK，so 我们重复一次，Heartbreaker。Heartbreaker, got your back, give me a ride, give me a ride, okay? You are barking at the wrong tree, dude. Attitude 有没有？有一点点哦。You're barking at the wrong tree, dude. 这个表情，okay? Come on，这样子，okay? I'm over the moon about honey. I'm over the moon about. You love her too much, and you dived too deep. Okay?